二段第六动左右倒卷弓动作分解。一，左手向前推，右手向后拉。二，提膝，后侧部同时屈臂，右手向前推，左手向后拉。三，再次提膝，后侧屈臂，左手向前推，右手向后拉。四，提膝屈臂，右手向前推，左手向后拉。五，提膝屈臂，右手向后拉，左手向前推，收脚抱球。背向分解。一，左手向前推，右手向后拉。二，提膝屈臂，后侧部，右手向前推，左手向后拉。三，提膝，后侧部，左手向前推，右手向后拉。四，提膝屈臂，后侧部，右手向前推，左手向后拉。再次提膝，后侧部，左手向前推，右手向后拉，收脚抱球。侧向释放。第七动，左揽雀尾，动作分解。一，身体微左转，左脚向左前方上步。二，左弓步捻脚，左掌捧在胸前，大拇指上垒，右掌下按在右体侧。二，身体微左转，右手迎左手，左手掌心向下，右手掌心向上。三，重心下沉，后捋30度。四，身体转正，搭腕，左弓步前挤。五，后坐，呈宽呈胯，两掌收回腰两侧。六，左弓步双推掌，目前平视。背向分解。一，身体微左转，左脚向左前方上步。二，弓步捻脚，左掌捧在胸前。三，身体微左转，右手迎左手。四，身体下沉，后捋30度。五，转正搭腕，弓步前挤。六，后坐，重心后移，两掌收回腰两侧。六，弓步前推。
侧向释放。第八动，右揽雀尾，动作分解。一，重心右移，转腰扣脚分掌。二，收脚抱球。三，身体微右转，右脚向右前方散步，转腰弓步捻脚，右手捧在胸前。四，左手迎右手。重心下沉后捋30度。五，身体转正搭腕，弓步前挤。六，重心后坐，双掌收回腰两侧，右弓步双推掌。背向分解。一，重心后移，扣脚转身分掌。二，收脚抱球。三，右脚向右前方散步，转腰弓步捻脚，右掌捧在胸前，大拇指向上。四，左手迎右手。身体下沉后捋30度。五，身体转正搭腕，弓步前挤。六，重心后移，两臂收回提两侧，弓步双推掌。侧向释放。第九动，单边动作分解。一，左转腰，重心左移，右手画弧迎左手。二，右转腰，重心右移，左手迎右手，收脚按掌勾手，身体微左转，左脚向左前方散步，弓步捻脚按掌。背向分解。一，左转腰，重心左移，右手迎左手。二，右转腰，重心右移，左手迎右手，收脚按掌勾手。三，身体微左转，上左步，弓步捻脚按掌。
侧向释放。第十动，云手，动作分解。一，重心右移，左手迎右手，高手变掌。二，重心左移，左手走，右手跟，同时收脚翻掌。三，重心右移，右手走，左手跟，同时出脚翻掌。四，重心左移，左手走，右手跟，收脚翻掌。五，重心右移，右手走，左手跟，出脚翻掌。六，重心左移，收脚翻掌。背向分解。一，重心右移，左手迎右手，高手变掌。二，重心左移，左手走，右手跟，同时收脚翻掌。三，重心右移，右手走，左手跟，同时出脚翻掌。四，重心左移，左手走，右手跟，同时收脚翻掌。五，重心右移，右手走，左手跟，出脚翻掌。六，重心左移，收脚翻掌。侧向释放。